看来吴三省也不是很信任你啊，这一路就留了一个记号，其他都靠你自己找的。这才叫信任呢，而且这一定是有原因的。你回忆一下，营地的那个记号是不是很隐蔽？这一定是在防着谁呢？你的意思是，吴三省不方便留记号？没错，看样子。 三爷信不过他带来的这波人，咱们得快点找到他们了。是得快点了，我身上的水也不多了。我说你这包鼓鼓囊囊的，不会都是盒饭吧？不瞒你说，盒饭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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也不多了。我说你这包
是什么人？应该是西王母的至亲。十八岁的时候得了重病，西王母为他服下丹药续命，但是无力回天。不信，你听说过西王母求长生不老药的故事吗？你是说，墓主人吃的是长生不老药？可这世界上哪有这种药啊？根据我们搜集的资料，西王母为了长生，的确尝试过各种方法来制造丹药。 西王母想给他续命，很可能就是长生不老药。你看这具尸体，十八岁，身体不可能这么小。身为王族，更不可能穿着不合身的衣物下葬，所以只有一种可能：他的身体逆生长了。丹药不仅没能给他续命，还让他死后身体发生畸变。看来，他吃的是西王母的失败之作。你是真的相信有长生不老药啊？ 我允许你跟着来，可没有允许你打听我的商业机密。什么？吴邪救人去了？哎呀，他可真不让人省心呢！啊，小三爷这么久都没有消息，不会出什么事了吧？走，潘子，出发，魔鬼城。坐稳了。 怎么个意思啊？ 没有了，尴尬了。哎，我说胖子，这车是你选的，油也是你点的，咱胖爷的运气就是好啊。运气真就是好啊！哼，强哥。 这么久了，这里除了沙漠还是沙漠，看来我们要渴死在这儿了。放心，我不会让你死的。这是骆驼刺，戈壁上最常见的植物，别看它的叶子不怎么惊人。 这根可是个宝藏啊！你要是不想吃，我不拦着。我用不着你，我自己来。小心！
看来这石堆是吴邪他们留的。这里面容易迷路，留个石堆好做记号。这儿的岔路应该不少啊，咱们只要按照这石堆走，就相当于跟着吴邪他们，准没错。天不早了，方爷，咱们快点走吧。等会儿。魔鬼城，胖爷来了。走吧。看样子原路返回应该是不可能了，往前走走吧。这够深的。这里什么都没有，咱们该不会误闯谁家的地窖了吧？我闻着倒像是废弃的石油管道。没什么味儿，味道太淡，你肯定闻不出来。真没什么味儿。我品着，这应该是民国的。看你这个样子，眼睛不好使，鼻子还挺灵的。其实你黑爷我耳朵更灵。那就是说，我们是在民国时期的石油管道里。嗯哼，我听说啊，当时民国时期有一个队伍过来挖掘石油，但据说整个队伍来了，一个回去的都没有。而且后来啊，这还成为了民国时期的悬案之一呢。可是这里修建的这么好，应该是成功了，怎么会尸骨无存呢？颜色不是很黑，应该不是石油，黏糊糊的，更像是什么活物的体液。你又懂了？哎，那这么恶心，要不要给我分享一下啊，花爷？脏手拿开。恶心，还挺讲究。那这么恶心的手绢，你还要吗？不用了。确定啊？扔了。葛童来了，我倒是要看看是什么东西在装神弄鬼。这舱壁是镂空的，里面有东西。这是人皮，有点诡异。这皮外面封着蜜蜡，蜜蜡的后面应该是白磷，白磷自然灵活，透过这些人皮就成了影子。难道这就是恶童？恶童一定是恶童索命。闭嘴。是挤压综合症，再拖下去浑身衰竭，赶紧离开这里。刀仔，
飞爪跟我。我先上去，再拉你们。小心点。你没事吧？来，好多个头，好多个头。别愣着了，想办法出去再说。有毒。黑了，这脚底板都走秃噜皮了，怎么还没到下一个石堆呀？啊，这路也忒长了。你嚷嚷什么呀？累了就歇会儿，大家都是一起走的，又不是只有你一个人累。甭跟我废话啊，胖爷我正烦着呢，别给我玩这个愣。哎，你看，这里怎么会成这个样子？这里的管道这么厚，应该非常坚实，而且周围又都是沙土，怎么也不应该破损成这个样子。恐怕是受到了外力的重创。这种力道的冲撞，如果是活的，一定是庞然大物；如果是死的，一定是非常远距离的冲撞。哎，你说刚刚掉在你手上的粘液，不会就是他的口水吧？别说什么恶心的话，说的我都饿了。邪了门了，这石堆呢？啊，哎，该不会有人故意要折腾咱们，把这石堆弄走了吧？这可是魔鬼城，你当这是旅游胜地呢？哪有那么多人往这儿扎？别在这说风凉话，那你说是怎么回事啊？走错了。小哥，不是我说你，马后炮谁都会放，现在大家都知道走错了。潘子，我说你家属狗的呀，怎么见谁咬谁啊？你聪明，你画个道往哪儿走，左边还是右边？冷静，我现在很冷静，很冷静。胖子，你什么意思啊？啊，你这打架是？哎，你还敢推我？来呀，来呀，打呀！小哥，你什么意思呀？啊，我帮你，你帮他是不是？小哥是明理人，你少在这来劲。小哥是明理人，你是好人，就我是坏人是吧？那胖爷我自己走，拜拜了您呢。胖子，少管他，谁惯的这臭脾气？你们被魔鬼城影响了。哎，你看那是什么？不行，
沙子太多了，我没办法了，你想吧。没事儿，真出不去啊，咱俩正好做个伴儿，做一对逍遥快活的孤魂野鬼。你想死别拉着我做垫背的。真没跟过来，什么兄弟义气，呸！小哥，潘子，胖爷，我从今天开始跟你们割袍断义，断义！哼！胖子，胖子，他好像走远了，咱们赶紧去追他。小哥，胖子不会出事了吧？有人点火，一定是胖子。胖子，我说你个死胖子，你干嘛不出声啊？胖爷我呀，说到做到，大路朝天，各走半边。得了吧你，你点着烟，十里八村都能看得见，生怕我们找不着你是吧？你倒过得挺舒服，还支上烧烤摊了。胡说，我是因为夜里冷。再说了，既然火已经点着了，这是就地取材，高蛋白，吃吗？哎。你怎么真给我吃了呀？这算什么呀？当兵的时候什么没吃过？不过说实话，这蝎子还是生吃好。行，服了，潘爷。以后啊，我听你的。说实话呀，今天这事儿其实不怪你。小哥说了，咱们俩是被魔鬼城给影响。还说，这叫什么高速路原理？一直不变的石头。一直不变的石头，还真是。就是说呀，咱们一直在相同的环境里走，就像在高速公路上一样。在这种环境里啊，这人就容易焦躁。没想到啊，这魔鬼城还懂心理学。是啊，我也不知道这里面有这么多名堂，咱们还是小心点。那现在怎么办呀？往哪儿走？咱们走到第四个路口，发现没有石堆了，证明咱们走错了。我看这样，咱们今晚在这里休息一下，明天一早走回上一个有石堆的路口，看看到底怎么回事。跟我想的差不多，你说呢？行，那就这么定了。胖爷我呀，再去找个蝎子。哼，哎呀。他们怎么样？暂时没有生命危险。扎心，
你认识路，回去把所有人带过来。你别怕，古船里有一个棺材，你说的恶童是类似皮影戏的机关，吓唬盗墓贼用的。真的吗？他们只是受伤昏迷而已，等他们醒了你可以亲自问问。行，我我的天爷，终于走出来了。哎，你们看看，这石堆明明就在这儿，怎么就走错了呢？会不会是摆错位置了？我看不像。咱们耽误太多时间了，反正不是左边就是右边，换条路走不就完了？那怎么行啊？这魔鬼城这么大，照咱们这么一步三回头的，这猴年马月才能找到吴邪呀。那你说怎么办？这石堆啊，八成是阿宁他们队里的向导摆的。他既然这么摆，肯定就有这么摆的道理。恐怕不是指路这么简单呐。妈，你对。有道理。多亏我留了个心眼儿。第一个，第二个，第三个。我明白了。这玛尼堆啊是用来祈福和驱邪的，这不同的石堆呢就代表着寓意也不一样。咱们走的第一个石堆和第二个石堆都是六层，这第三个是七层，还真是不一样。按照前两个石堆走呢咱们走对了，但是按照第三个石堆走咱们就走错了，就说明前两个石堆是六层是正确的，第三个石堆是七层是错误的。小哥，我说的对吧？胖爷，幸亏你拍了照片，要不咱们可就麻烦了。对这石堆的人呢，心眼忒多了，也不是什么善茬，咱们还是赶快走吧。你这么拼是为了什么？赚钱吗？如果你不干这一行，会干什么？死。难道你就没有想过自己的人生吗？这就是我的人生。人生只有一条路，既然选择了，就不要去计较其他的可能性，没有意义。就像你为了小哥，愿意做出任何牺牲一样。我为了我的选择，也可以做出任何牺牲。小伙儿，体格不错啊，但是效率一般呐。花儿爷，快点吧，我这就剩最后一盒饭了。咱吃完了我就断粮了。有门了。凳子腿儿，九，应该是民国那时候通用的编号吧。这可能是九月份的用品，或者是第九出世之类的。这里应该是塌方把原有的路给堵住了。继续挖的话，一定可以过去。你带铲子了？对啊，这都出门在外必备的嘛。那你刚怎么没拿出来？忘了。哎，
你干嘛、啊、不好意思你、啊、你看我这眼神还不如你眼神好呢。这炒饭没了就等于半个我没了，剩下的半个你如果还想出去的话就赶紧过去挖。又是个石堆，终于走明白了，胖爷我的脚也走废了。哎，我说胖子，咱们不是都找到规律了吗？你还拍他干嘛呀？谁知道又出什么幺蛾子呀？我这叫未雨绸缪。哎，小哥，哎，小哥，你别着急呀、啊，小哥。怪不得这天真啊，天天怕他走丢了。快吧，小哥，等等我们。老板，真是抱歉，我们真是尽力了。这事不怪你，他们要走不是你能拦得住的。你说的太对了，他们太厉害了，差点把我们给烧死。那他们去哪儿了？我正说这事呢，王胖子来了。胖子也来了？小哥就跟他们走了，去了哪儿我们也不清楚。他怎么也跑这儿来了？不行，这方面你清楚，一起看看吧。这些都是沉船里的。三千鸟，没错，你再看一下旁边破了的这个，头骨的直径比灌口的直径还要大，什么意思啊？这是一种残酷的刑法，在古战场上，战胜方对战败方是非常残忍的，他们把那些战败部落的孩童的头封在陶罐中，吃喝都从脖子和罐口的缝隙里塞进去，等什么时候缝隙里塞不进去食物，脑袋也早就出不来了，然后再砍掉头把陶罐封起来，借此震慑其他部族。在那个年代，统治者都用这些神秘主义的残忍仪式来渲染自己的超自然力量，用以完成统治。这也太邪恶了吧，这样做只会受到神灵的惩罚。这头颅不对劲，里面有东西。我
别动！就这么大，嗯，那你知道我只能投过去吗？我知道。那我还有胸肌、臀肌、大腿肌等重要身体部位要通过，你知道吧？我知道。那怎么办呢？我先缩骨过去，在那边等你。哎，你也太不讲究了吧！让我一个人挖，我得挖到猴年马月啊！哎，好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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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留下来。陪陪哥哥，再让手拿开。哎，好用的家伙事给你，谢谢。铁锅用惯了。行，花二爷，您歇着，我吧。用点力。这边，这边，这记号该往哪边走啊？这个只有扎西能看懂，看脚印。脚印太多了，不管了，先跑吧。别追咱们来了，快跑！别光着急跑，找个地方躲。这边。吴昕，快起来，快跑！胖爷，我这下半辈子
得在庙里过了。把整个营地都搜查一遍，看这阵仗是突然出的事儿，我先去联系救援队。出事的人太多了。小哥，你刚才也吓坏了吧？是不是也以为天真死了？没有。别煮熟的鸭子嘴硬了，就那尸鳖王都快让你笑成渣渣了，哼，多大丑啊！死路，被围了，逃不掉了。这个洞之前应该有人来过，先进去再说吧。开个缝给我。这些虫子很久没见血了，这衣服更让他们激动的日子。下回放血的事儿，让我来。外面没什么动静，我出去看看。哎，就算现在只剩一只，我们出去了也死定了。我先看一眼吧。看来这尸鳖王不是追咱来的，只是跟咱顺路。来，把手给我。刚才在营地，你救了我一命。哪有那么夸张？应该的，但我不会谢你。在那么危急的情况下，保命是第一位的。在没有把握的情况下救助同伴，只可能让伤亡扩大。那我也不会丢下我的同伴不管。那是你的事儿。走吧。哎，等等，味道不对。我看见你越来越清晰。小哥，
我感觉你正在呼吸到你的身边。你干嘛来了？这石堆这么白啊。慢点，天不早了，潘爷，你快点走吧。潘爷，我真受不了了。慢爷，走。太快了，我刚才说错了。而且啊，来了一整队，只有一个人回去的门口。我重接一下保险。从哪开始？就这样想，你不会想喝。行，闹着。我的体滋润，胡说上早餐了。我跟你说，再来一个，小王话再变了。是灵魂。Sorry。来。这里怎么会是那个样子？好嘞，嗯，对不起。那是不好。这个老段，到底来人了？应该是阿宁他们队里的领队摆的，上岛摆了。来，接下来，我接了。嗯。哎，好像串了，反了是吧？设计你站住，这儿。哦。好看。杀手 ，sorry。